玄秘塔碑。玄秘塔碑全称唐固左阶僧录内供奉三教坛论隐驾大德安国寺上座次子大达法师玄秘塔碑铭并序，简称大达法师玄秘塔碑，唐裴修撰文，柳公全书并撰额，由客御侧官邵建和及弟邵建初捐。玄秘塔碑立于唐会昌元年公元841年，现藏陕西西安碑林。张志和，中国书法家协会理事，故宫博物院研究员，教育书画协会副会长。大家好，我们今天正式来讲柳体楷书的点画的写法，先从点儿讲起。我在这里从柳体玄秘塔碑中选了一些带点的字，先给大家看一下。大家看这个玄秘塔的玄，它这个点儿，这是在头上的一个点儿，这个直是第二个点儿，所以的意的这个位置啊，这个点，这个位字这一点，高低的高也是在上面。那么这个寺院的寺字这个点呢，是在寸最下面这个寸子里边这一点，这个秉持的秉上面这一点，和这个侍奉的侍的这一点。在这些点中，大家会看到它的点啊位置不同，但是点的特点却很明显。所以这个明显在哪里呢？所以今天我们就是要把这一讲作为柳体的点画的开始，我们来说它这个点的特点。这个特点在哪里？一般我们讲其他个体的点啊，它要么是一个过去讲像个豆芽形的，要么是三角形的，哎，这就是往这个方向写的点儿，啊，比如说你是这样，它也是三角形的，这样比较多。但是柳体的点儿呢，或者讲我们画的更大一点给大家看，它有一个很大的特点，它不是三角形，它是四边形。它是四边形的，那么四边形呢，这是一个边，这是一边，这一边，这一边。那么它要用你要用毛笔来表现的时候，它就比写这种三角形的点要复杂。比如说我要写三角形的点，这样下来也许就是了，但是它这个四角形的点呢，可能你就要这样回缝才能做出来。那么在这里边，过去我们说写点的方法，在书上他会给你画一个图，比如说三角形的，它是从这个地方起笔，然后拐回来到这里往下来再收回来，啊，这是这个三角形的。那么柳体它就复杂了，它是要你从这里起笔，哎，先往上逆行，然后再拐回来到这，然后再下行，再折回来，再这样，所以就显得特别复杂。那么为什么要这么做呢？其实你为了把这个表现出来啊，这个毛笔真正写的时候，我们认为在开始你要有这个意念是对的啊。比如说我这里写这个点的时候是这样，啊，顿，然后再顿，然后再起来，啊，这就形成这么一个点了。但实际上你在我们书上讲解的那些图形，像这种图形啊，它是没有办法给你画出来啊，只好给你画出这个行笔的线路，从这儿开始到这里拐回来，再拐回来，搞得太复杂了。其实有些呀，它实际上没有那么复杂，它是在空中完成的，然后再下来落下来再走过去，是吧？
回锋，空中完成，在这样，你看。那么第一个回锋呢，它不是在这个，在这个地方就直接叫你在纸上这么蹭一圈过来，然后再把里边补上，这是不对的。所以我给大家表演，其实这个点的写法说是回锋，比如说泥形的，它没有，其实在空中的时候你有这样一个动作，有这样一个动作，有这样一个意识就可以了，然后点下来，走到这里再收回来就是了。如果你想写得很清晰的时候，要根据大小这么一回锋啊就可以了。这个里边呢，我们说一个点儿为什么如此重要呢？其实就是因为在所有的书法，尤其是楷书中，点儿的变化是最多的。比如说刚才说，我们说这样一个点儿，这棱角很分明的啊，这一个点儿。那么柳公权他也有像瓜子这样圆圆的出来的啊，哎，然后各种位置不同，他可能写的也就这个姿态不同，是吧？在任何一个，有些是长的，有些是方的，有些是啊，哎，这个圆的，有些轻，有些重，所以你只要学会了这个点儿的写法，我们认为书法的大部分的点画你可能都会写了啊，这个是很重要的东西。因为横画的起笔，竖的起笔，其实横包括横画的收笔都是点儿的写法，转折的写法也是点儿的写法。所以我们在这个时间段里呢，主要来研究柳体的点儿的写法给大家看。在这八个字中，我们因为写的比较大，有棱角最分明的这个点儿呢，就是这个旋字上面的点儿。它这个点儿还不仅仅是个四边形，它是在四边形的基础上往下还有走了一个竖的一小段。大家来看，他还这么走一下，然后才是写这个横。在这里其实他的起笔这一撇的写法也是点的写法，在这里也是点的写法。这里我们就是写完这个字，你就会明白这个点儿要学会写是多么重要的一个事。刚开笔的时候啊，这个毛笔它有点墨多的时候有点渗，所以写这个点儿呢和下边的搭配，这时候它就少一点了。你看这样，然后是墨渗的少的时候，大家就容易看清楚这个字。实际上标准的点有两个，一个是这个，一个是这个。掌握了这个运笔的方法之后，你就要考虑到这个点呢在各个不同的字中间，它使用的时候，它为了和其他的笔画呼应，然后这个点都有变化了。比如旋的点儿，刚才它是这样的，它是因为这一个字整体上比较高，所以它要写得如此挺进，挺拔有力的感觉。这个点儿在这里，这个直字它就不一样了，只因为像一只，这个我们说像一个小鸟卧在那里的感觉，然后像一只鸭子在水面上啊，这个感觉。所以这个点儿呢，它就写得比较往下，俯下身来的感觉，它这个头是低着的，往下边呢，它要呼应的笔画是这里和这里，所以它棱角就不那么分明，而写成了一个比较圆的这一个感觉。但是运笔的方法是一样的，
那么到了所以的义字，它又是这样。点在这里就不能写得太大，因为它是在一个字的正中间嘛，所以这个点呢写在这里啊，这个人字的这一点它就要比它稍微大那么一点点，但是它的形状呢就又有变化。说流体的这个位字，这个位字大家看这里边有几个点呢，是六个点，这是第一点。流体柳公权喜欢在写位这一撇的时候在上边也安一个点，他求的是整个字的平衡和稳定。然后下面有四个点，这四个点我们发现它的姿态都不一样，是吧？左右的两个比较大，中间两个比较小，然后它这个呢实际上它给人一种方向感，是朝着这三个点的，这三个点呢同时又是向着这个点，它本身有一个组合关系在里边。那么在处理的时候，你下笔的轻重和方位，行笔的运笔的这个方向都要有，它这个点是这么写的，然后再点这个点，再来撇这一撇，是吧？然后第一笔，第二笔，第一个点是这么来，然后这个换过来，换过来，换过来，是这么写的。尤其是这四个点，我们能够看出来，其实你都只要它方向不同，运笔的笔尖走的方向也就不同了。哎，你看这样写和这样写，其实这就是造型所需要的，你练习的一个最基本的东西。哎。不管怎么着，写点呢一个非常重要的原则，就是把这一个点啊要写出立体感来。立体感是什么呢？就是它不是在一个平面上的东西。我们写这个高，大家看，因为高的笔画比较多，这个点呢就不能写得太壮太大，它要和整体搭配联系到一块儿来考虑。就是这样的，在上边的时候他不会把它写的像他就是向上扬着头的感觉，他一般都是俯视的感觉往下看。哎，他这样的话就把这一个整个字给呼应结合起来了。那这个字的立体感是怎么来的呢？就是要你写这个字的时候避免用标准的三角形或四边形来处理。因为一个东西如果你是一个标准三角形的话，你把它填实了，它给人的感觉它是在平面上的，它每一边不直又不平行的时候，给人的感觉就是立体的。啊，我们描一下，你看，哎，看上去这个形象它就是立体的，像一个石块一样压在上面。所以为什么古代讲点如高峰坠石，它就是给你首先是一个石块的感觉，第二它要有动感啊，这个书法就没了。这是最早讲点的写法的时候，如高峰坠石这个感觉。所以你追求不管这个点大小轻重都必须有质感，质就是我们说的这个质量的这个质在啊，这个质有质感的时候，这个字就不飘了。我们写简体的啊，这为了让大家能看清楚，是吧？这种质量感觉嘛，
如果说它在平面上它就没有质感，就不好了。追求这个东西，所有的点画都要追求质感。我们再看这个寺，寺院的寺字，就是寸子里边的这一个点儿，在下边了。那么这个点儿在什么位置？为什么要写多大？它的轻重是什么样子？也是要和这个字呼应，然后安排好才可以。就是这样，它这个点是比较往上靠，和寸子在这一横接近，有些干脆就是穿插在上面的。比如这个侍，侍奉的侍，侍郎的侍，这个寸字它这一点干脆就点在横上面啊。我们把这个字写一遍给大家看，他写这个士字这一点，我们为什么说他这个点很重要呢？其实当你看这个士字的时候，你会发现它里边有很多点，这一个部分这个回缝就是点的写法，然后撇出来。竖的写法，这个头也是一个点，先完成一个点的动作之后写下来。顿笔，这一横的顿笔到这里也是完成了一个点儿，这儿又完成了一个点儿的写法收笔，然后这个地方呢是它的一个单独的点儿，它把它写在这里。所以点儿只要能写好，能够掌握把控得了的时候，基本上这个字流体也就能知道它是怎么写的了。下面大家看这个秉持的秉，它里边有三个点儿，练字就是这样，在不停的比较中间去纠正自己的不足或者缺点。把自己的一些不正确的习惯改掉，把写字的姿势和习惯呢符合于古人的正确的方法。所以在这里的三个点，这个点和这个点的运笔方法是一样的。这个点呢，它是从这个右上方向下走，然后回缝上来，就这样一个过程。那么这种点和这种点它都是这样一个过程啊，方向是反的啊。那么这个你就要练你这个手劲能这么表达才可以。刚才我们把一些单独的点儿，它的写法呢说了，现在我们看点与点之间的呼应啊，所以点的变化，比如说在这一章中这个道字上边的两点它是相互呼应的，然后这个并且的并两个点它这种写法，然后这个尖上边的两点和下面的四点如何呼应，都有变化才行的。那么这样比较中来，你比如公有时，本来这是一撇一捺，他把它缩为两个点，那么这个两个点距离这么远，但实际上它也是有呼应的啊。这个呼应这个塔也是很近，它也有呼应啊。那么这个来也是，这两点在中间和呼这两点，你看它的结构呢基本近似啊，它都是要有一个搭配呼应的关系。我们看看它的写法，大家先看这个道的写法。道它这样，
这两个点呢，就是要有好像两个人相向而坐的感觉，但是姿势又不端正，这个就不同了。并的两个点呢，它好像是顺着的，一个它还往外出风，另一个不出风。南的两个点，东西南北的南，两个点是在里边，它也有一个大小变化的呼应关系。我们看这个来和呼这两个字的点呢，它是在中间这个部位，所以当你慢慢的把这些东西啊，就这个点儿的写法搞清楚之后，第一要承认它有各种各样的变化，这个变化来自于对于每个字的适应，但同时它有规律可循。比如说我们在这一章中所看到的这个各种各样的点儿呢，它就是有规律可循，它搭配中间，比如说这个道上面的两点和塔这两点的写法就完全是一样的。然后并且的并和这个弓两点的写法，它是一种方法来处理它。然后这个呼和来这两笔，它的呼应写法又是一样的。所以这个难也是这样，这三种其实它是一样的写法。所以你慢慢的把这个规律找到之后，联系就知道这一组一组该怎么写，一对一对该怎么做，就比较好办了。下面我们来写一写带点的字给大家看。
讲我们就这到这里。这一讲呢，我们重点就是介绍了流体的点儿的写法。那我们首先讲到一个问题，流体的点儿的写法是在古代楷书中各种楷体最复杂的，它的立体感呢，它的追求最强，所以它拐弯呢，就是运笔的拐弯比较多，啊，这个笔锋拐弯比较多，所以姿态变化也比较多，啊，所以我们把它归纳起来之后呢，就是要大家理解，第一，这种立体感是怎么形成的，正确的运笔方法是什么，点与点之间搭配和呼应，和点画和其他笔画的呼应，它之间然后造成了点的各种姿态的变化，这一点是我们要在临习中要注意的。那么关于点呢，以后还会在其他字中不断的出现，啊，大家留意就可以慢慢的学习，自己在练习的时候要注意体悟，啊，我从下一讲开始，我们再分析流体的其他笔画的写法，比如横竖是吧，撇捺等等，啊，这一讲就到这里，谢谢大家。